干爹，说话的方式简单点，递进的情绪轻省略，你又不是个演员，别设计那些情节，没意见，我只想看看你怎么圆，你难过得太表面，像没天赋的演员，观众一眼就看见，该配合你演出的我掩饰而不见，在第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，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收起了底线，顺应时代的改变，看那拙劣的表演，可你曾经那么爱我，干嘛演出细节，我该变成什么样子才能延缓厌倦，原来当爱放下防备后的这些那些才是考验，一切你想怎样我都随便，你演技也有限，又不用说哽咽，分开就平淡些，该配合你演出的我掩饰而不见，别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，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没有了底线，顺着别人的谎言被动就不显可怜，可你曾经那么爱我，干嘛演出细节，我该变成什么样子才能配合出演，原来当爱放下防备后的这些那些都有个期限，其实台下的观众就我一个，其实我也看出你有点不舍，场景也习惯我们来回拉扯，还计较些什么，其实说分不开的也不真的，其实感情最怕的就是拖着，越演到中场戏越哭不出了，是否还值得，该配合你演出的我尽力在表演，像情感节目里的嘉宾人人挑选，如果还能看出我有爱你的那面，请剪掉那些情节，让我看上去体面，可你曾经那么爱我，干嘛演出细节，不在意的样子是我最后的表演，是因为爱你我才选择表演这种成全。